警界惊爆离谱的风纪案，在新竹竹北有一名长相清秀的女侦查所，竟然是被发现出没在养生会馆，疑似有兼差的行为，而且还是一名红牌。而事件爆发于警方的一次临检行动返回队上，清查在场人员身份时，竟然发现有女侦查所在里头，而且她当天的班表还是找同事来代签的。目前已经将这名女侦查所调职记大过处分了，但是分局也强调，是不是有从事性交易的行为，还要再继续追查。这种平台让人都发现这种好处，一定晚，绝对不能再。甜美女侦查组长相清秀，常常宣导各种犯罪手法要民众，没想到现在却疑似到养生馆兼差，还当红牌遭同事抓包，实在离谱。事件会爆发是十号当天，新竹市一分局于市区某养生馆临检，清查店内小姐身份时，发现这个人很眼熟，疑似是同事，立即启动调查，果然查出这名女子就是竹北分局女侦查组，还被爆出当天的班表是同事代签。本分局将予以记一大过处分，并调地及列为教育辅导对象，兼差一事若有查实实据，将断然淘汰。初步采烟各级毒品初筛结果皆呈阴性反应。一名叫芊芊的女子服侍人员啊，是否为本分局同一个员警啊？那我们还会持续在追查之中。今天丑闻曝光，警局也出面澄清，由于女警并不是当场从事交易被逮，是否涉及情色还要继续查。目前处分调职记大过，并禁止被配枪。分局长也表示，女刑警为特考班毕业，也从无听说经济上有什么问题，现在却爆出疑似兼差，重挫警方形象。记者徐志谦新竹报道。